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要来做一期关于 bullet journal 的主题。She's a Mona Lisa. Everyone's lining up to see her. bullet journal 呢，也就是近些年来常用的一种简化的手账啊，也叫子弹笔记。这一本呢，就是我常用的 bullet journal。关于我的 bullet journal 里面都有记些什么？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吧。先来说一下我们的工具。工具呢，我平时常用的这支水笔就是记文字用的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些彩色马克笔去做一些标注，也建立网格的时候会用小尺子，还有就是剪刀、胶棒，大概就是这些东西吧。那这一本呢就是我的 bullet journal，这个本子是我在 Tiger 买的，就才2磅。10几块钱吧，没有想要把它拿来当 bullet journal， 因为其实我并没有什么做手账的这种习惯，我觉得挺麻烦的。后来我发现这个本子其实真的很适合当 bullet journal， 它蛮小的，然后很方便带。我觉得就是这种本子放在桌子上，我会随手拿来记。它有一个这种皮筋，你不用皮筋的话就会自己一直张开，但是用皮筋的话就很方便把它整理起来。把它打开之后呢，还有2个皮筋，勒的是一个格子内页的，另一个呢是条纹内页的，它也是一样，可以把它给取出来。它这个封皮很硬嘛，然后你这样压着它写不方便，你就可以把它单独拿出来，然后这样写就会方便一些。这个东西也是可以取出来的，它是一个信封，还有一个放这种纸的。其实我这里面放的是有英镑的现金，因为我平时也不怎么用现金。像这个，因为有很多报纸是免费拿的，在地铁站门口会去拿一些报纸，然后看看上面的内容之后，就可能会剪下一些图案性的东西。我觉得可以把它贴在本子上，因为我们平时也要做 sketchbook， 我觉得都是一个很好的素材。剪一些自己喜欢的图案，然后往本子上面贴。这个小信封里面呢是我放了一些 sticker， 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些小贴纸。其实我还没有用，有一部分已经用了，就被我贴到什么电脑上啊、平板上，但这些还没有用，就把它暂时储存在这边。这个好像是我在台湾看展的时候，还有一些是我从一些文创店里买到的，因为暂时还没有用到，就把它放在这里面。现在主要来说一下我常用的这2个本子，一个格子内页的，封皮也是我画上去的。如果你们想做 bullet journal， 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省略掉。像画画这个方面我就不具体说了，这个就是因人而异，画不画都可以，其实越简单越好，就是以信息为主吧。所以第一章呢就是9月的一个日程，正好这个格子它是7列，所以我就是从周一到周日这样把它一个日历的形式先给画出来。然后画出来之后，比如说我哪一天有什么事情的话，我就会去做一个标记，然后提醒自己，相当于一个待办事项这样。如果那一天比如像9号这天我要去续签，那我可能会带一些东西，我就会拿这种彩色的马克笔，然后把它标出来之后，我会在下面记一下我这天要带什么，不然我这个记性真的可能会忘掉。然后我这一天过去之后呢，我就会把它给划掉，这一个底下要带的东西这儿也会给它划掉，不然我这样累计往下记的话会搞混。这些就是我可能什么在哪剪下来的，或者是这个应该是胶带吧，就随便贴的。然后这一页也是就是乱贴，没有什么实际用处。然后这个呢是吃保健品的一个情况，因为我目前在吃的是4样，一个是维 C，鱼油 B 群，还有一个护肝片。因为我总忘，之前尤其在不记这个之前，我更是每天都会忘。现在起码现在是保证了半个月是有在吃的。然后这样的话，我有了这个一个记录，月底回看的话，我就会提醒自己下个月一定要记得每天吃保健品。然后这个呢是一个经期的记录，大概从17年开始，每一个月的都会记录，但是并没有记得这么细。记这个吧，是大概给自己一个身体状况的一个了解。有的时候比如说像痛经啊，如果我离家前吃冰的话，然后痛经的反应就会非常强烈。比如你熬夜的话，可能你这个月和下月的时间就会不准。
这个我觉得也是可以提醒自己吧，还是要好好爱惜自己的身体。然后下一个是一个运动情况的一个 tracker， 但是我觉得我这个月做太差了，我这个月大概只运动了1个星期都不到，健身卡到期了，然后到期之后我就一直在纠结要不要续办，因为我们搬校区了，所以这个月的仅有的几天的运动也都是在家完成的。然后这些颜色是训练的一些部位，比如说腹部啊、臀部啊，然后背啊、瑜伽，这样就把它分开了。所以我这天做了哪一项运动，我也会把它标记清楚。如果我连续去健身的话，我就会知道自己哪天要训练哪个部位。然后这个呢是这个月阅读的一个情况，就是每天有没有看书。因为可能自己看的书也比较杂，但又不希望看太久，所以我给自己定的就是最低是30分钟，最长也不要超过2个小时。如果我这个有30分钟在2个小时之间的话，我就会标黄，大概知道自己这个月有多少天是在阅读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习惯还是挺重要的吧。我觉得哪怕看10分钟也是非常有效的。然后这一页呢是一个关于肌肤护理的一个记录。像我有标注好，像绿色的话就面膜，然后黄色就是去角质，然后红色就是一个美容仪的一个使用。能看得出来我这一个月有10天是用了面膜，然后1天用了美容仪，然后2天去角质。这样我这个月回看的话，我觉得属于比较正常的一个频率，可能心里就会比较清楚我是不是该敷面膜，或者是不是该去角质这样。然后这个就不看了，这个是我的一个排便情况，其实是想关注一下自己的这个新陈代谢呀，是不是比较正常。然后这个是我的一个吃水果的情况。其实我真的不是特别喜欢吃水果，也是为了督促自己吃水果。然后下面看一下这个条纹内页的一个小册子，这些也是我自己贴的。然后这一页呢是我的一个睡眠情况，正常的时间是8小时。这几天睡得这么久是因为我们刚刚结束一个 final， 然后放假了，所以我就真的是每天睡得都特别饱。这样看的话，我觉得我下个月还是要稳定一下我的这个睡眠情况的，因为突然睡少突然睡多，我觉得也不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生物钟。下一页呢就是一个关于我喝水的一个情况，因为我也不是特别爱吃水果，也不是特别爱喝水，就会喝一些饮料啊、咖啡啊、茶什么的，我觉得也不是很好，所以我这个记录的就是我喝矿泉水的一个情况。然后我给自己定的也是1天2000毫升嘛，8杯水，但是现在来看也是根本就没有喝够，就是生理上的状态不好的时候，我可能就会找一下原因，是不是喝水没喝够啊，水果没有好好吃啊，这样我觉得也是一个对自己的一个反思吧。但是记账的一个部分，标栏的话就是我这一天花超了，因为我给自己定了一个平均的数值是20磅，当然不可能说每天都要花到20磅，我只是大概给自己定一个数值，因为有可能这天1分钱都没花，或者是就是花超了，所以大概心里有数，可以给自己标一下。如果我这天花超了的话，我会标记一下我干了什么，为什么会花超，这样看1个月的开销的话，哪些方面是没有必要去过度消费的，然后哪些方面你觉得你这个钱花的非常值，我觉得这些都是需要让自己心里有个数的。这一页是我一个看展的情况，因为我有办那个就是一个 MA 的卡，然后这个卡呢就是你去英国几乎所有的展馆看展全部都是免费的，物超所值，真的就是你平时你看一次展大概都是单次门票都是在10几磅60磅，你能看1年随便你看，那我觉得肯定是要多去看展的。然后这个月呢就能看出来我看了5场展，然后我会把展的名字地点都标记一下。然后下一页呢是我的一个读书的一个清单记录，然后这个月就是看了3本书。然后这一页呢就是记录了我这个月看了什么电影和电视剧。这边是我这个月有去哪些地方，属于是观光旅行这样的一个性质的记录。这边是我这个月想买的一些，比如衣服啊，然后首饰这些，我想买一个大概是什么样子的，我会先把它标记在这儿，然后如果我买了我就画一个对号。像这个
平底的尖头鞋我一直没有找到自己很合适的，其实我是应该把它给划掉的，因为这个月也过完了，我可能会把它加到下一个月的清单里。就是我从那些展的小册子上面剪下来的一些图案，这是一个留念吧，然后就把它给剪下来贴在上面。然后这边是我去电影院看《唐顿庄园》的一张电影票，也把它贴上了。然后这边就是我有记录一些想要学的一些技能吧，像 vlog 就是会自己大概的列几个主题，这样如果想录的话就会从这些主题里面选。然后这一页是每一天的一个愿望时间表，因为有的时候可能我起床之后这一天没有什么事先安排的话，就会从这个清单里面看我这个时间点可能需要去做些什么事情。这边呢就是我某一个 vlog 的主题，我会从哪些方面去介绍，包括这个本子呢，我有在侧边贴一些这个小便条，就是有的时候我想要记录某一个方面，我能立马就去翻到那一页。我的 bullet journal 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因为每个人的习惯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有想去自己做自己的 bullet journal 的话，也可以从自己比较在意的一些方面去做记录。因为我也是刚刚开始做 bullet journal， 我觉得首先还是以功能性为主吧，就是以信息为主。但是因为我之前做 sketchbook 也会比较看重形式，下个月可能会改一下我的这个版式，更清楚或者说更好看的一些方面去把它做一些改善。其实我觉得一开始的时候呢，这些很基础的工具就够了，不需要买太多，因为我看很多人觉得什么手账入门就要买各种各样的东西，因为大家也都知道现在文具都还挺贵的，都在拼颜值，就很多真的只是很好看，先自己做起来再说吧。如果你用着觉得可能我需要换一支更好用的笔，或者我觉得这个本子的实用性不高，再去入手一些比较适合自己的文具，我觉得比较好。今天的 bullet journal 就介绍到这里，如果我10月份有更新我的 bullet journal 的话，我也会记录下来的。所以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 She's a Mona Lisa. Everyone's lining up to see her.